看起来我对发哥的手下到这是无误掉的。这个少年伊就是钱义文，有100万是要走路。是讲伊是替发哥做什么代志？敢讲放火烧成苦头就是？这刚刚来听到，有啦，有什么语言？好，好。青木社长危险吗？若是杨姐互抓到，高总裁就会知影杨姐咧群众的下骹手人，安尼就麻烦啦。老师，什么？你先安装手刹避开，好，给。是大兄。本来早就记得。酋长，那这帅哥，今日走迄2个人，迄个少年呢，是伫会场出现的嫌疑犯；另外一个人是非常信赖发哥下骹手人。这场火灾绝对跟发哥有关系，所以你无适合继续藏落去啊！什么意思？顶家你甲我讲，发哥即马替世天金控做代志，业界无人知影发哥甲高总裁关系，也毋过你特别甲我提醒。顶家你讲，做生意毋是靠交情，也毋过我嘛无讲毋对。咱三人交情，甲一般的合作方无共款。虽然你小声句句讲要解约，也毋过其实你毋是真心希望大风营造倒落。啊，若无，你袂冒着违背高总裁风险，私底下调查这个案件。酋长啊，你想想这样啦，我调查真相是件本分啦。啊，若大方营造咧，三方合约签约进前，我无查好清楚啦。我是尾下咧江小姐迄边遐，我毋才知影讲，当年就是彭瑶母咯，伊反背兄弟，毋才有江小姐无就一家团去啊。我跟你讲，我这世人上讨厌这种自私自利的人啦。啊，彭瑶母咧，伊这个人啊，掠总讲家己真厚啦，别人口劝拢无咧听啦，要当时起商场啦，还佫有起家己的总部，即马公司要倒，拄啊好尔，我无可能去斗相共的。景辉，你真要叫啥？我叫你景辉。县管乌西瓜湾的丑闻，一算得收听。遥不从蒙，做真侪讲代志，你才能万分意。也毋过大风营造发生危机的时阵，你同款愿意伫背后出手斗相共，这毋是一般的外人会做的代志。只有真正的兄弟，才会安尼出头。我讲对我，对位。也未查明真相，我跟内妹关系也未解决。大兄实的，我今摆阁袂当甲你受理。
强调一遍，就当啊，我是青木阳介，嘛请你后届莫搁甲我认做一单正会啊。听到你讲的兄弟情，我真做感动的，啊，毋过歹势，我承受袂起。妈，你是咧看啥？无啦，就进前为着要甲青木先生划清界线，恁甲我订的会哦，迄订单的发票，我拢拜托恁听贵阿伯替我送去互伊。唔知后来有安怎无？青木先生，伊人真正足好的。虽然讲伊甲咱一点仔关系拢无，啊，毋过所以甲咱斗相共，我有当时啊感觉，伊敢若亲像熟悉足久的共款，甚至我阁有一种，伊就是爸爸的感觉。你嘛有这种感觉？嗯。其实，恁爸爸离开的时阵，还阁足细汉呢，你应该对伊无啥物记忆才对。后来哦，拢是我摕恁爸爸的相片互恁看，恁才知影讲爸爸是生做啥物模样。坦白讲啊，青木先生哦，唔通甲你爸爸生做一模一样。其实，伊有足侪行为拢跟恁爸爸足共款的。妈，就算青木先生伊甲爸搁较共款，啊，毋过伊都毋是爸。你对伊会遮尔挂心，迄是因为你甲你对爸的思念选去伊身躯顶啊啦。对啦，妈，上野商城哦，特要开工啊，刷来伊会足无用的，你是毋通走去找伊哦。你莫袂记啊，伊有一个赤白白的太太，伊若是知影，一定会想办法甲咱拆食落腹，袂当去破坏人的婚姻哦。我知啦。这位，你是要带我去倒位啦？还是到尾？目睭开开，唔通偷看，要到啦。会啦。好啊，到啊！等下哦，我算安衫目睭才能背肩吗？好。一、两、三。结婚1周年快乐！你哪会遮三八啊？哎呦，今日是咱结婚1周年，这嘛是我第一对送的花。后届每一年哦，结婚周年我拢加一蕊，一直加到99朵玫瑰。99朵。到时阵咱毋是拢食饱哩？计讲的，甲你做伙我当然爱天长地久啊。这算讲无到着99朵，后世人嘛一定我倒的。哎呦，我爱你，我永远拢无想甲你分开。我爱你。这回，你敢要过会记得？今仔日是咱的结婚纪念日，才不过你煞帮我孤单一个人。
阿玉，欠你的玫瑰，今年我是无法度送给你。明年我一定用咱政府的身份，把咱失去的每一年的结婚纪念日，拢总报回来。阿玉，我爱你，请你等看。 这回知影的代志，是啥？是啥？这回，哎呦！陆先生，被你摕掉。 所以，沙滩上的泥巴是你写的？是啊。你到底是金辉还是青木洋介啊？我是。我会帮手，不过我请你体谅咱翁仔某一场。 等三方合作结束了后，你才等去做你的陈静辉。你是青木先生。好啊，有够啊！我唔知影你是安怎知我甲金辉秘密，不过你是安怎？你是安怎一直要做这个？ 会让我误会的代志，你看真正就好耍的。我拜托你，我拜托你帮我说，你到这为止好无？哎呀，你莫走，你莫生气，我根本唔知影讲你会来。我真出想你，哎呦，我爱你。这句话讲到这回当讲，你给我放开啊！我就是你的金辉，你是我的爱玉，为啥我袂当爱你？我无可能放手的。 你这不是机会，你是青木洋介，你为什么还能对待我？查理，刚刚有机会当下好我们跟他结束，有机会是好我的会。哎呀，拜托你别来了，你走。我甲这几个弟弟敢若才一场，你为什么要一直来迫害？你为什么要来迫害？哎呦，是的，我陪你的身躯边的时间遮尔短，啊，不过今晚我回来啊，后盖咱有更较多记忆。哎呦！ 我别讲你相信老板婿啊！哎呦！